张老师快问快答，精灵评论区的小彩，看看有没有你家的狗子。第21期，85块钱淘的这个，我经常教大家看的啊，舌头上有很多的这种黑斑、紫斑，这个血统一定是有问题的。三角耳、细耳面，对吧？嘴管不算是说特别的方，但是就从它一个舌头就能看出来，这一定是一个串串。尾巴也是卷尾，对吧？不吐舌头，有一部分人能分辨不出来吧，但是懂的人基本上一眼能看得出来。370买的值吗？怎么说呢，兄弟，你这个狗头已经出卖了你，好吧？370买的这种，我给你加一半的价格，好吧？有多少要多少，这种层次感，对吧？甜美度、标准程度，随便来。捡到的流浪狗是柴犬吗？这个就是我经常说的那种类似于改良出来的柴犬，感觉像是串1代或者串2代。你看它这个爪子啊，柴犬的爪子没有说这么粗壮，而且这么分散的，就是可能日本和台湾刚引进中国的时候，那个标体柴犬会有这种情况存在。但是现在经过这么多年的改良，已经不可能有这样子的蹄子了。从这个蹄子我就感觉就怪怪的，就是狗爸狗妈肯定是有一个不纯的，然后用柴犬连着配1代或者2代出来的。但是既然你是捡的，就好好养，好吧？关注很长时间了，快看看1000买的。他现在这个狗让我目测来说应该有3个半月，不到4个月，尴尬期。然后舌头我需要看一下，感觉他这个眼神有点怪怪的。我目测来看应该是一个纯种的小白柴，而且颜色还是挺棒的，鼻头也没有说特别粉。缺点是耳朵太大了，我就感觉他这个眼睛的角度有问题，而且眼白稍微多，我个人感觉是角度的问题。